手游酷玩。小坚果，最近你妈心情不好，能不能借给爸爸点钱呢？我的零花钱已经上交了，你来晚了。我还是去找蔡问爸爸想办法吧。过了一会儿，我没想到你比我还惨。没办法呀，这不年底了吗？每年的这个时候，女人们的心情都不太稳定。你就没有试试去要点零花钱呀？我没那个胆量，要不你去试试？我已经试过了。结果呢？结果怎么样？还用问吗？你看看，你看看。都是快递停运惹的祸。什么停运？我的零食还没有到货呢。不要停运呐，我的化妆品，我的潮牌啊。心情不好，喜欢记得订阅哦。